开学啦，给孩子们准备一个闹钟吧。这款学生闹钟专治起床困难症，键响铃音75分贝，唤醒深睡眠。开睡前按一下多睡5分钟，还会贴心的报时间温度。3组闹钟随时设置，晨读午休早睡都不耽误。发着音乐铃声，比滴滴声治愈多了。感光夜灯，晚上看时间不摸黑。静音走时，字体不吵人。大容量充电板，不会天天换电池。从哪看图片就知道，大家床头就像个小管家。学生党，上班族。